阿森纳厉害，还是在高歌猛进，仍然今天主场2-0战胜了埃弗顿。不过这场也一直到了第89分钟才打破僵局，而且这次终于不是角球了。89分钟，道曼在右路传中，因卡皮耶助攻了泽凯赖什破门，而不是第97分钟在埃弗顿的角球，埃弗顿的门将皮克福德弃门参与进攻，结果道曼过人之后推空门得手，成为了英超史上最年轻的进球者，2-0。说实话，这赛季年轻人在英超得到的机会太少了，但我们今天也许正在见证一个新传奇的开始，他的名字就是道曼，一个才16岁73天，牙齿上还带着牙箍。道曼在英超历史最年轻进球榜排第一，第2名是沃恩，第3名米尔纳，第4名鲁尼，第5名恩古莫哈，第6名法布雷加斯，第7名迈克尔欧文。除了道曼、恩古莫哈还有沃恩之外剩下的全是球星级别。就像赛后阿尔特塔所说，多年后我们仍然会记得那个16岁的孩子打入了一个制胜进球，这太不可思议了，这是那种我们会铭记很久很久的时刻。道曼是独一无二的，他在这样一场关键比赛中完成这样的成就，让这件事变得更加特殊。我真的为他感到高兴，他当之无愧。他的家人还有青训学院的所有人用一种非常棒的方式培养了他。培养一名天才是一回事，培养出拥有如此性格气场并能在如此重要的比赛中拿出这样表现的球员又是另一回事。就今天的表现，在右路道曼比萨卡还要强。这段时间我们也说过，萨卡的状态一般，没有什么表现，但阿尔特塔始终留着他。为了在右路让萨卡打满90分钟，今天让马杜埃凯安排在左路，但61分钟阿尔特塔仍然将马杜埃凯换下去，看得所有的阿森纳球迷摇头。说实在的，论表现应该换下的是萨卡，然后将马杜埃凯放在右路。马杜埃凯今天临下场之前去右路还爆了好几个机会，眼看就要起势，却被主教练换了下去。而萨卡延续了自己的低迷状态，也不知道是不是为了世界杯在保持身体。说真的，为他好呀，大家都建议萨卡先休息几场。去年11月，萨卡向交往了5年的女友求婚，从那时候开始就感觉状态一直有些问题。所以朋友们，属于足球的周末，感谢大家对老 K 的支持，感谢您的订阅、点赞、评论、热推和分享，咱们继续。而最近萨卡的未婚妻托拉米本森晒出了自己身穿低胸礼服出席别人婚礼的照片。这位女孩现在是伦敦的一位高级规划主管，她曾经在伯明翰大学学习了公共关系和媒体专业，两人自2020年以来一直在一起。说实在的，现在右路无论是马杜埃凯还是道曼，也许都比萨卡的状态好。道曼最后一球就像梅西一样，轻轻地挑过对手，在终结比赛的时刻，那种出乎意料的放松感，也许这就是天才的灵性。07年米兰打曼联，卡卡当时也用这样的头顶过人打进了一球。道曼踢球说实话真的和卡卡还挺像，也许2036年10年后，咱们老 K 足球新闻再回顾想起今天银鞍照白马，飒沓如流星，陌上人如玉，君子世无双。另一方面，今天的中锋首发的是哈弗茨，61分钟换上了泽凯莱什。过去这几场看哈弗茨踢中锋，在场上也是坐牢的感觉，所以也许泽凯莱什之前表现一般，问题可能不在中锋身上。前场的其他几个球员和中锋现在之间没有配合，没有传球手，就这样泽凯莱什仍然进了16个球，而哈弗茨踢前腰那2场跟泽凯莱什搭档，真的效果非常好。当然了，现在曼城的哈兰德也坐牢，打皇马那场的出球次数感觉一只手都能数过来。总之无论如何，所谓最水的中锋泽凯莱什今天又进球了。会吃饼就是好中锋，在正确的时间能出现在正确的位置，那就是对的。最后的角球，关键的头球解围，还能从后场冲到前场，就泽凯莱什这个态度，大家就得点赞。而替补登场的泽凯莱什和道曼今天各入1球，那么本赛季阿森纳替补球员已经打进了11个球，是所有球队最多的，并且阿森纳也是本赛季英超首支替补球员进球上双的球队。而比赛中还必须表扬的有卡拉菲奥利，他今天一个雷霆万钧的街舞动作，把大家都激动坏了，倒地的同时还不忘花式伸腿挡住对手的必进之球。这样神奇的解围，意大利人的防守又出了名场面。这种蝎子摆尾的风度牛逼，顶级的预判，顶级的防守动作。卡拉菲奥利还只有23岁，一个他一个托纳利，现在已经是意大利为数不多的球星了。那么加上今天曼城客场1-1战平了西汉姆联队，所以多打一轮的阿森纳已经领先高达9分。在历史上，此前只有一支球队在30轮过后落后榜首至少9分的情况下还能逆转夺冠，那是13到14赛季的曼城。
想想上一次13到14赛季，曼城好像是少赛2轮，最后靠杰拉德滑倒拿到冠军。所以最新的超级计算机预测的夺冠概率，阿森纳夺冠概率超过了 97.6%， 而曼城仅剩下 2.4%。好吧，曼城今天呢是客场作战对西汉姆联，最后1比1。但和过去一样，上半场踢得更好的是曼城。第31分钟，毕席尔瓦突入禁区后左路的吊射破门，但没想到4分钟后关键的时刻，对方用角球挤地铁战术，马夫罗帕诺斯头球破门，西汉姆联1比1闪电扳平。没啥可说的，曼城就是菜，也不配拿本赛季冠军。大家可以名正言顺地恭喜阿森纳了。从被诺丁汉森林2比2扳平开始，就已经彻底没了悬念。以前大家担心关键时候阿森纳掉链子，但今年掉链子的是曼城。对了，比赛中那么多角球，换成如果是阿森纳得进多少个呀？曼城到底知不知道请一个好点的专业定位球教练？花那么多钱，这方面去省钱，那是为什么？说真的呀，比赛中就像没有练过角球一样，15、16个角球都把大家看愣了，硬是一个都不进。甚至一点变化没有，全是相同的路线、相同的点、相同的高度，没有战术角球。踢2个短角球你试试也行啊，就特别犟。过去几年曼城的角球破门效率也许是全世界倒数前3，曼城的传控瞄边打法注定经常会有许多角球，但对他们来说真的一点用都没有。整体身高也不够，新来的格伊也是小个子，哈兰德的头球也一直没什么进步，而且曼城自己许多球员总是压榨哈兰德的进攻路线。比赛的最后时刻，格伊一脚几乎空门都不进，把球直接踢给了观众，禁区解围，把对面的禁区是不是认成自家禁区了？都没有人跟他抢，至于打飞机嘛，嗨！而今天为西汉姆联打进扳平球，间接帮助阿森纳夺冠的是阿森纳旧将马夫洛帕。这名希腊后卫曾在18年1月至20年1月效力阿森纳，不过只出场了8次。他当时在阿森纳的首秀还是客场对曼联，在老特拉福德。那个赛季阿森纳是水蓝色球衣，那场是对方费莱尼进球，阿森纳输了，本来有机会踢出来的，但马夫自己的伤太多，玻璃身体，所以后来给卖掉了。今天他除了进1个球，而且争顶4次成功2次，地面争抢3次成功3次，抢断3个，解围10个，拦截4个，这样耀眼的数据也成功当选本场最佳。不过曼城虽然没有赢，但瓜迪奥拉这场平局也延续了自己执教生涯前20次英超对阵西汉姆联都保持不败，追平了温格保持的记录。目前西汉姆联多赛1轮的情况下，有29分，已经暂时脱离降级区，而少打1场的诺丁汉森林陷入了降级区，只低1分。对了，今天也是曼城在英超对阵西汉姆联7连胜遭到终结。那么就瓜迪奥拉展现出破大巴的尴尬能力，周中对皇马的第2回合欧冠，我想是不用再猜了。好，今天另一场焦点战役，切尔西主场0比1输给了纽卡。比赛第18分钟，威洛克就获得了单刀，但他无私的选择横传，戈登推射破门1比0。切尔西还是老问题，中后卫太差，完全不匹配球队的整体水平。前场美如画，后场烂如泥。而欧冠的比赛确实也让切尔西太累，绝平打在立柱上，彻底没招了。前场今天也全都没有状态。至于德拉普，确实水货，基本上切尔西本赛季已经全崩了。今天替补踢了45分钟的德拉普，也是下窗从曼联手中硬生生抢下来的。本以为是进球机器，结果这么好的机会也能浪费，感觉他不太会使用自己身体的优势，启动慢，变速也慢，掉头也慢，踢球就像是 0.5 倍速，脚头也软，头球也顶不正。从打飞机的能力上看，也许比霍伊伦还要差。好在倒是有好消息，因为纽卡去年就想买德拉普，但德拉普最终选择了切尔西。现在德拉普在切尔西机会有限，仅仅在英超联赛中打入1球，所以纽卡也许会从切尔西那里把德拉普再买过去。比赛虽然是输了，但英超现在真会搞节目效果。在开赛前，切尔西球员竟然把主裁判围在中间，一群人还在那儿自己给自己加油。当时把老 K 都看傻了，以为这是 AI 视频呢，可是这是现场直播啊！这事儿把前切尔西名宿特里气得够呛。特里说：“主裁判保罗·蒂尔尼，你到底在干什么？比赛前居然挤进切尔西球员的围圈里，球员们真的就应该让他直接离开。这种行为真的让我很恼火。裁判就该完全站在另一边，不该做这种事儿。”赛后，主帅罗塞尼尔也是气不打一处来，他说：“当我看到裁判站在我们球队围圈的中间，我很失望，这完全是小题大做。当时我的球队正聚在一起，团结鼓劲儿呢。”
我也不清楚为什么会这样，规则里并没有相关的规定，我完全无法理解。我的球员们只是在互相尊重，彼此鼓劲儿，我们没有任何不尊重对手的意思。今天裁判直接站进了球队围圈的中间，现在足坛很多事情都被过度放大，上纲上线。在我看来，球员围圈是互相尊重的表现，是队内的领袖和团队想要做的事。我们没有任何想冒犯、惹恼其他人的想法，这一切都只是出于尊重。我的天，真是笑死我了！裁判呀，一直站在那儿，可能就是想偷听切尔西球员到底想讲什么。那么现在切尔西多打一轮的情况下，已经落后维拉3分，落后曼联3分。本赛季大概率可能打不进欧冠区了。那么罗塞尼尔会不会下课呢？最近他们已经连续3场英超主场不胜，2平1负，这也是自23年以来首次遭遇这种情况。接下来的2轮英超主场是打曼城和曼联。好吧，让我们看看这耻辱的记录到底能持续到何时。切尔西在场上呀，总是在横向倒球。如果你要是远射也就算了，问题也没有远射。45度传球为什么不用？一群切尔西的球员站在禁区里面，看后面的几个队友横着传来传去。斜45度的传球是切尔西过去的看家本领，现在也不敢传了。不知道是不是罗塞尼尔主教练的安排。而本赛季切尔西的高层能买下加纳乔和吉滕斯，嗨，可见切尔西高层现在是能人辈出，美资还是技高一筹。纽卡今天赢球之后，让他们距离欧战区第5名的切尔西只差6分。比赛中，纽卡的门将拉姆斯戴尔成为了第1位代表过3支不同的球队在英超客场击败切尔西的队员。过去在阿森纳那著名的纪录片中，1.90米的拉姆斯戴尔给老 K 的印象深刻，他到现在只有27岁。上一场主场1比1打平了巴塞罗那，也是拉姆斯戴尔终于能够踢上欧冠的淘汰赛了。现在赛季最后关键的时候，纽卡也成了欧冠有可能晋级下一轮唯2的英超球队。最近很长一段时间，纽卡确实不容易，连续的输球和丢分让主教练埃迪豪也压力山大。今天既然能拿下切尔西，希望他们也能在周中的欧冠对巴塞罗那有所表现。好，让我们再看看德甲焦点战役。今天只有9个人的拜仁慕尼黑1比1逼平了勒沃库森。开场仅仅6分钟，阿莱士加西亚的射门经过了塔的折射后破门，拜仁开局就落后，勒沃库森1比0。而第42分钟，前锋雅克松飞铲了对方泰利耶的脚踝，经过 VR 确认后直红罚下，这个判罚没有任何问题。但关键时候第69分钟，勒沃库森在自己的后场传球失误，把球传给了奥里塞。奥里塞在一脚精准的斜塞，迪亚斯冷静推远角破门，1比1扳平。困难还没有结束，第84分钟，路易斯·迪亚斯在禁区内被判假摔，2黄变1红，拜仁只有9个人。对拜仁球迷来说，德国足协这一场堪称史诗级的黑哨。裁判在意大利就针对领头羊国米，在德国就针对领头羊拜仁，在这方面都是熟悉的剧情啊。外战指望你，内战陷害你，对外是舔狗，对内是疯狗。要问这是谁？德甲意甲欢迎你。今天也是让拜仁提前感受让2人再让2个球，再被买通一个裁判组的劣势，并且隔壁的国际米兰也被黑了。西甲、意甲、德甲的裁判黑哨真是如出一辙。没关系，这也算是裁判帮忙，提前演练9打14备战1/4决赛。这球看的拜仁球迷是边看边骂，能看完全场的一定要小心自己的脾这些内脏器官。最后的补时甚至想天荒地老，直到勒沃库森进球再吹哨。所以联赛方面，除了英超其他的4大联赛真的在裁判方面是层出不穷的节目效果。你见过给被犯规的球员1张黄牌的吗？这些德甲全都有。想起去年拜仁踢波鸿，对面球员自己踢倒了，结果判拜仁这边没有接触的奥里塞犯规。史诗级的黑哨挺好，全方位的锻炼了拜仁全体球员和球迷的逆商、抗压能力，还有心理承受能力。今天的比赛，由于在联赛的领先优势巨大，所以首发选择了3门乌尔赖西。乌尔赖西的水平极高，当初他来拜仁的时候，大家都很惊讶，这么高水平的主力门将会甘愿来当替补吗？没想到一来就这么多年。他最近在生活中经历了极其艰难的时期，深爱的6岁儿子因为长期重病去世，而主力门将乌尔比西在6比1击败亚特兰大的比赛后出现了脑震荡的情况，根据最新报道预计缺阵8到10天。再加上诺伊尔的情况不稳定，所以现在拜仁计划为37岁的老将乌尔赖西再提供一份1年的新合同。
只要球员本人愿意续约，双方继续合作的可能性很大。所以时隔539天后，今天乌尔赖希再次代表拜仁出场，上一次还是在2024年。正如赛后体育总监埃贝尔所说，经历了那么多，又有很长一段时间没有上场，乌尔赖希今天是全场最佳球员，球队也为他欢呼，这是他应得的。对乌尔赖希来说真的很美好，他在训练中一直很投入，总是为诺伊尔和乌尔比希付出，一直全力以赴，激励和帮助自己的队友。今天他成为了全场焦点，比赛非常出色。好，赛后名誉主席赫内斯强烈炮轰裁判，表达了对判罚的不满。赫内斯直言，这是我在德甲比赛中见过的最糟糕的裁判团队表现。嘿嘿，老头子德高望重，就喷你裁判怎么地？我看德国谁敢罚赫内斯禁赛。今天的奥里赛送出1次助攻后，在德甲已经送出17次助攻，是有统计以来德甲同期最多的记录。咱们如果不算本场的这个助攻，那么亚马尔和奥里赛呀，现在同打了37场比赛，亚马尔是20个进球14次助攻，奥里赛是15个进球22次助攻，能够比肩亚马尔、奥里赛的水平，你就知道一二了。还有路易斯迪亚斯也是20个球14个助攻，所以今年拜仁的3叉戟真的是剑指欧冠冠军最好的一次机会。好，再看看西甲皇马今天4-1大胜埃尔切。比赛第40分钟，皇马利用任意球连续在禁区内乱战中，吕迪格凌空抽射破门。4分钟后，皇马在中场打出了漂亮的传切配合，巴尔韦德世界波直挂死角，2-0。下半场第66分钟，丹尼尔亚涅斯在右路的传中助攻，赫伊森无人盯防的情况下头锤破门，3-0。第85分钟，卡马文加在后场玩火，球直接传给了对手。对方传中，曼努尔·安赫尔自摆乌龙，埃尔切1-3落后。第89分钟，小将居莱尔在自己半场打出了一脚超远的吊射，石破天惊，皇马4-1。这一记68米的超远距离吊射追平了西甲历史上最远的进球纪录。此前的一次还是在2004年，安东尼奥·何塞代表努马西亚对阵塞维利亚时打入了一粒非常接近的超远距离进球。而对皇马来说，这是一记极为罕见的超远距离吊射。上一次有皇马球员在西甲比赛从本方半场完成破门，还要追溯到1995年，整整31年前。当时是拉萨在对阵塞维利亚的比赛中58米外完成射门取得进球。而有趣的是，近3轮皇马战胜的球队塞尔塔、曼城还有埃尔切，正好是皇马在赛季初阿隆索带领下没有战胜的对手。皇马最近姆巴佩缺阵，而且在今天巴尔韦德又是世界波进球之后他的妻子米娜还发了一个社媒，写道：我意识到每次我怀孕的时候，我丈夫都会迎来他的巅峰期。兄弟媳妇儿，这种事儿可不兴外说呀，回家你们俩自己探讨探讨呗。家里的门不让射，在球场上倒是一个接一个的不停啊。皇马的球迷听了这话，纷纷呼吁嫂子跟小队长再生个足球队吧。好，另外今天皇马的小将阿瓜多也完成了自己的西甲首秀。赛后他说，我无法形容，这种感觉不可言喻，这是我进少年队时就在梦想过的事儿，能有今天背后是大量的努力和牺牲。我会把今天这件球衣拿个框装起来，挂在我的房间。迭戈·阿瓜多这孩子只有19岁，今晚也完成了2次关键的最后关头的解围，在自己的正式首秀中展现出了自己后防核心般的大心脏。假以时日，这位卡斯蒂亚的小将也值得咱们期待。好，皇马小队长巴尔韦德本赛季已经直接参与了21个球，创了自己生涯单赛季的新高。而这一切也引起了老佛爷的称赞，他在赛前接见皇马球员，亲自向巴尔韦德表示祝贺，称赞他在对阵曼城的欧冠中的精彩发挥。接下来就是3月17日，带着3个球的领先优势去客场挑战曼城。主教练阿贝罗亚在欧冠才迎来了自己真正的考验。现在西甲排行榜多赛一轮的皇马只落后巴塞罗那1分，西甲冠军的争夺仍处于白热化。OK， 今天国际米兰主场1-1被亚特兰大逼平。其实开场26分钟由巴雷拉助攻，皮奥的低射破门就已经打破僵局。但是由于裁判的黑哨，对方苏莱曼纳直接放倒了控球中的国际米兰后卫，然后打门被扑，科尔斯托维奇补射破门1-1。由于不满判罚，国米的主帅齐沃2黄变1红被罚出场。今天在亚特兰大的禁区内，弗拉泰西的脚背被对方的鞋钉踹倒，这个球竟然不判点球，老 K 也是觉得没谁了。这2次判罚引起了极大的争议。国际米兰在比赛结束后，由于对判罚极度不满，决定进行新闻沉默，没有派出任何人接受采访。真的有些太黑了，
这个疑似点球，脚明着被踢到了小腿，竟然干脆被直接无视 ，VR 也不看。最近国际米兰连续的遇到黑哨，感觉是有组织的犯罪行为，所以最近也是各项赛事连续3场不胜。国米此前0-1不敌米兰，0-0战平科莫，在没有劳塔罗的情况下，国际米兰真是遇到了困难。但这样用裁判作为工具来人为的拖住国际米兰夺冠的步伐，这真的对意甲是好事吗？再加上上赛季国米这2年是连着被这样搞，总是能给球迷大大的震撼。意甲裁判协会自己也有统计，最近几个赛季因为误判，国际米兰丢分是最多的。就这样的裁判，这样的不公正，意大利足球真的能够崛起吗？好的，今天尤文图斯客场1-0战胜了乌迪内斯，沙特利亚德新月客场战胜了哈萨征服。现在沙特联赛26轮战罢， C 罗的利亚德胜利以3分优势领跑，本赛季很有可能拿下联赛冠军呀。还有意甲，那不勒斯2-1战胜莱切，西甲马德里竞技1-0战胜赫塔费。最新的女足亚洲杯1/4决赛，中国女足对阵中华台北打成0-0，90分钟战罢进入加时赛。最后加时赛，王霜做了一个邵子清抽射破门，然后邵子清造了点球，乌日古木拉的点球竟被中华台北的门将扑出来。最后第118分钟，金坤突入禁区传球，造成了台北女足陈英慧的乌龙。虽然是被淘汰，但台北女足虽败犹荣啊！射门次数23-2，铿锵玫瑰中国女足对阵台北女足是一次比一次难踢，踢到最后还是以体能的优势获胜。这说明中国女足的实力已经大大下滑了。而台湾木兰联赛的女足水平大大值得表扬。赛前根据转播信号，中华台北女足的日程表上还写着打倒中国队前进世界杯。老 K 个人觉得很有斗志，很有气势，继续加油。好，最新消息，世界杯前的本届欧美杯比赛据报道将会正式取消，原定在3月27日将进行的阿根廷对西班牙的比赛将不会进行。主要是西班牙足协和欧足联几乎是单方面的宣布要将比赛地点定在伯纳乌球场，但没有征求国际足联的意见，也没有征求阿根廷足协和南美足联的意见，所以这件事一直没有真正的解决方案，各种问题接连出现，一直就没有一个让各方接受的办法。阿根廷足协对此非常不满，随后与南美足联站在同一阵线一起抗议。阿根廷方面的态度很明确，只想以客队身份参加一场本应在中立场地进行的决赛，但是多哈这个选项已经被排除，因为当地周边目前美国、以色列正和伊朗在打仗。好的朋友们，感谢您的订阅、点赞、评论、热推和分享，这里是老 K 足球新闻，咱们明天再见。